加拿大无毛猫是加拿大养猫爱好者在1966年从一窝几乎是无毛的猫仔中经过选育，特意为对猫毛过敏的爱猫者培育而成的。这种猫是自然的基因突变产生的宠物猫，全身上下几乎无毛，皮肤多皱有弹性。加拿大无毛猫性情温顺，独立性强，无攻击性，能与其他猫狗和谐的相处。这只无毛猫的主人估计是太无聊了，硬是把它整成了社会猫，浑身上下纹满了纹身。对于给猫纹身的做法，你们怎么看呢？有的小伙伴表示非常的有意义，纹身非常漂亮；有的小伙伴表示太过于残忍了。